那在今天呢，一家人不仅为大家准备了美味的佳肴，还有甘甜的美酒。此刻，先让我们盛上6只酒杯，一家人要整整齐齐向所有的来宾敬一杯酒。所以此刻，我们邀请现场所有来宾，将您手中的酒杯打开，不管是白水、饮料还是白酒，让我们斟满它。我们细心的朋友可能会发现，一家人手中的酒杯都是半杯。我们有一句老话叫“酒半杯，情满怀，留下半杯给未来”。那今天这个未来呀，并不只属于台上的小两口，更属于我们现场所有的来宾们。所以朋友们，让我们高举酒杯，祝福他们新婚快乐的同时，也祝愿现场每一个来宾都有一个美好的明天。3、2、1，干杯喽！在粉風中需要你，你似陽光